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盖先频道，我是 Gary， 好久不见。之前呢停更了一段时间，如果有在follow我 IG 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我前一阵子在忙着搬家，总共搬了4次的家，所以非常的忙，也真的是实在是抽不出一个时间来做一个拍摄，以及做一些后置的部分，所以目前手上的素材都在一个 ING 的一个状态了。跟大家说一声抱歉，那也请大家拭目以待。OK， 那今天呢就要延续之前所拍摄一个影片主题，也就是手持风机哪一款最适合你。在那个影片里面，我们总共把风机的部分呢分为4大种类。第一种是手持鼓风机哦，就是一般传统所以看到的那种鼓风机，拿来做吹水吹尘的一种风机哦，比如说木田、美沃奇、威克士这样子的一个手持风机。再来有跟大家分享到就是属于巨炮型的，像是机械堂的双电池版本风机，还有就是美沃奇的大型巨炮。再来第3个则是插电式的，像 Big Boy 这样子的一个吹水机。最后呢是跟大家介绍分享到的部分是关于之前市面上已经流行一阵子的，所以暴力风扇哦，就像是画面中左手边这一种暴力风扇，或者称为涵道风扇的一个商品。那在这个部分呢，也有提到机械堂的这台暴风压空气炮。在那个时候的时空，在拍摄的时候，因为这个商品还在属于募资的一个阶段，所以所有的说明的内容都是以当时所能够得到的一些资讯，还有 spec 的部分去做一个揣测以及一个说明。那在影片中我有提到，等到这个商品上市之后，我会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跟开箱。OK， 那我们今天的部分就是来介绍这个机械堂暴风压空气炮。Let's go。好，首先呢，拿到这个商品的时候，它是有一个工具箱的一个状态哦。OK， 那我们就把它打开。OK， 这个工具箱的部分呢，它是可以做堆叠的，就像美沃奇的工具箱啊，它就是彼此可以堆叠之外可以扣在一起，所以一个可以变2个，2个可以拎着走，这样子的一个概念。OK， 把它打开。好，我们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使用前务必说明的说明书，用 QR code 去扫描。再来是保护卡，再来是充电器。充电器的部分，它设计跟这个机身非常近哦，所以有一个防刮的一个垫，把它分开来。充电器的部分呢，它非常的简单，就是长这样子。OK， 红灯、绿灯。再来是电池的部分。好，这电池的部分呢是60A 5.0AH 的一个锂电池。那从这个地方有个按钮，按下去之后会有个电量的一个显示。最后呢是这个本体的部分，就是机械堂暴风压。OK。它在拿在手上的时候，其实跟我在画面中所看到的感觉有点不一样，就是它体积比较大一点点，所以实质感是有的，不会觉得很小一只或者觉得很轻这样子。OK， 所以基本上的造型就跟我们在网站上面所看到的几乎是一样的一个东西。好，待会再来说它外观的部分。那我们继续开。好，我们把这个夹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里有3个吹嘴，对，一个是他们所说的叫做风力扫斗还是空力扫斗的一个东西哦，就是它是一个宽嘴的方式去吹啊，扁形的方式去吹，对，长这样子，非常的巨大。接下来呢是2个风管啊，这2个风管呢，我觉得它是拿来吹叶子的，就是庭园啊、居家或者是吹尘、吹叶，对，都是可以的。那这个必须要把它扣在一起。那扣起来的部分呢，这里可以看到有个缺口，2侧都有个缺口。那在这2侧的部分，则是1公1母的概念哦，就把它给扣起来。扣起来之后呢，呈现一个上扬的一个角度哦。那这就是直接要对我们的空气炮直接装上去之后，它会呈现这个上扬。其实把它装起来之后呢，要把它分离呢，其实它是扣住的，所以你要把它分开之后呢，它两边有2个牙是扣住的。所以你要把它分离的方式呢，必须要从这2侧往内压。往内压之后呢，稍微用一点力把它掰开来，它就分离了。那你看到它这2侧呢，有2个小小的一个角 ，OK， 这非常的细小的角。其实这用久，我觉得或者是你可能这样子掉到地上，它就会断，对，所以这个嘴就会没有用。如果你不会用到这个吹嘴啊，就把它装起来之后 ，OK， 就把它放在家里或者放在庭院 ，OK， 要用的时候再用就好了。这个东西我不建议太长，把它就是分离又组装，分离又组装这样子，就是维持这样子的一个形态就好了。OK， 好，那我们就开始来做一个机器的一个说明。好，我们现在呢拿到它之后呢，我们现在针对整个外观外貌的部分呢，做一个整体的一个说明。OK， 那这个部分呢，就如同我影片里面所说的，它的确是3个按钮，一个是 on 跟 off，OK， 开跟关，一个是模式的切换，一个是吹这个动作。那这个有个吹嘴，这个是官方他们所说的可以增加更大风量的一个吹嘴哦。那有没有这样子的感觉？我们待会试看看，先把它给拆起来看看。
我们现在拆起来之后呢，我现在看到的画面呢，是可以看到这里有一点这种粉的感觉，很像，仿佛我们在一个塑胶周围点了3秒胶之后，它不是干掉之后，周围的塑胶都会产生那种白雾的那种东西吗？就是有一点类似哦。但这个东西它是可以，感觉是可以擦得掉，有一些是擦不掉。OK。对，那它的外观里面基本上跟我们的涵道风扇所看到的是很类似的哦，非常高转速的马达在里面。OK， 然后再来就是呢，在这个里面管道可以看到，这里也是有这个白白粉粉的，其实这不知道是什么。那我们再跟客服反映一下这个是什么东西，因为对于审美观来讲，我觉得这个是可能有些人会比较 care 的部分，会觉得怎么会有这么多的这些东西在。那从里面看的部分 ，OK， 可以看到里面有一圈都是这个粉粉的。我现在没有装电池，所以我现在去摸摸看。好像是一种胶所挥发出来剩下来的 ，OK， 这个都可以清干净了，所以我觉得无妨 ，OK。只是我建议就是说，可以在这个商品就是组装完毕之后，quality control 这个部分可以稍微整理一下，那对于他们的东西出去会更好。对，我可以看到里面这个风扇涡轮风叶的这个头上面也都是满满的，都是有这个白色的一个粉末。好，那我们来比对一下。对，刚刚有比对过，这个呢就是一般的这种塑胶去成型出来的一个机器。OK， 所以有这个宽口涡轮风机出去缩口这样的一个造型。对，所以整个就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个体哦，就如同我当初所说的。当初我就觉得说，一个品牌所做的商品，它会在整体上看起来比较完整性哦。它在外观上跟我们的这种大陆所购买的涵道风扇就有一个很大的差别。这样子的机型就会让大家觉得你可能好像是一种职人工作室反复实验，做了很多的实验修改之后所做出来最终的一个版本的一个完成品啊。会有这样子一个视觉差哦，这毕竟看起来就是一个3D 列印出来的一个东西哦。虽然它连这个角都做的非常的符合美沃琴的电池，也做出不同的这个角座 for 木田等等的不同的电池去修改这个部分，觉得已经很用心了。那整个造型的部分就看起来好像是工作室出来的一种商品，也会给人家这种感觉。那这个东西就非常的就是一个品牌样、品牌性的品牌样的一个很完整的一个个体的 ，OK。但是我觉得可以有一些小 detail 的部分呢，可以稍微优化 ，OK。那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部分。后面的部分呢，涵道风扇呢，大陆的涵道风扇呢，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档 ，OK。那这个东西呢，离它的枫叶非常非常的近，非常的近。OK， 这个进去大概只有1公分到1.5公分左右，就是直接就是风扇了。那可以看到机械堂的暴风压部分前面这里有个档，进去之后大概到第2个指节 ending 的部分这样至少大概有4公分左右才是枫叶。OK， 所以这整个机型的位置，整个机型它枫叶的位置，还有这个马达位置是不一样的，这个比较深，这个比较浅。那再来讲到外观的部分，大陆的这一个呢，就是属于就是用扳机按压式的，按的深跟浅决定于你这个电机出力的强跟弱。OK， 它非常的单纯，非常的直觉，非常的简单，然后说穿了非常的简陋。OK， 那它没有开关，所以为什么我在使用的过程或者在现在做介绍说明的时候，我都不装电池，是安全问题，所以都没有装电池，所以它没有开关。装了电池之后一按就有，所以蛮危险的。那这个的部分呢，它就是有这个3个按钮 ，OK， 所以有开关模式，这是一个 on 跟 off， 然后它的模式1到4档位，或者是暴力风压的一个档位，最后才是一个开启。所以它有3个按钮在这边让你去做一个选择，我觉得还不错。那再来就是说，它有一个 monitor 可以去看你的一个
A B C D 4个不同的档位，以及第5个档位就是所谓的就是涡轮模式暴力风压的一个模式。OK， 那我们就来实测看看。OK， 那暴力风压部分呢，在装上去的时候，它会出现 B 档，然后风扇会转了一下之后，再出现到 A 档。所以 B 档的部分呢，其实就如同刚刚大陆这个涵道风扇一样，属于一个自检模式，就是电机作动的一个自检模式的一个状态，大概只有短短的3秒钟左右。那接下来就是属于完全一个 standby 的一个状态，所以现在是属于在一个 A 档。那这个部分呢不是电量这边是电压，是电压。那电量的部分是从这边看，直接按，就会看到电量。所以现在这个一段一段的部分呢，不好意思，它这个其实辨识度我觉得没有太高。对，好，我们现在呢把这个镜头后面的光源关掉之后啊，其实基本上现在蛮暗的。我觉得辨识这个秒数的部分这边，以后未来可以稍微优化一下，很勉强可以看到一个40，好像是43还是46的一个东西。好，那我们现在把它切换到不同的模式，中间按钮按一下。切换到不同模式，第2个它会在 D 从 A 切换到 B， 也就是档位从 A 到 B 档，那再按一次，它切换到 C，OK， 那我们再按一次，它转到 D， 也就是这个风扇最高速就是到 D。那还有一个第5档，就是属于暴力风压的一个模式就是按这个按钮连续2下，可以看到这2只鸭子在跳动，对不对？上面应该隐隐约约可以看到这上面写个12，也就是说它是属于倒数计时12秒临界点的一种吹法，不管你在哪一个模式之下，它现在是第5个模式。如果刚刚是在 C 之后，我忽然想要 Turbo 模式，我按2下之后，它会属于暴力风压，12秒倒数就开始吹，12秒倒数结束之后，如果你还在吹，它会变成回到原本的 C，OK， 以此类推。如果你是 B 档，吹一吹之后，你想要涡轮。你就给它按2下之后，它会倒数12秒就开始吹，12秒过后之后，它会回到 B，OK， 也就是这样的概念。OK， 那我们实际来吹吹看 A 的感觉是如何。那我们现在开始，应该有发现到，在按的时候，它是那种渐进式上去之后，在中段忽然再加速。这是属于就是软启动的一个设置但是这里可以从在操作可以看到，这整个机身都往后抬了，所以到 A 的部分后段还蛮强的。我们现在看 B， 好，到 B 模式之后呢，我们来按最上面这个按钮，再一次我感觉一下。好，我很确定按下去那一刹那，它开始启动的时候，大概4秒钟，从0到4秒的时候是属于软启动，到4秒的时候是全输出，大概4秒左右。那我们现在换到 C， 好，我们现在换到 C 档位之后，我们来吹一下。OK， 有看到我手都有在往后，这是我完全放松让它这样子所以可以看那个秒数，影片的秒数可以看到大概4秒左右，它开始往后仰，全输出。在低档位，我们现在来感觉一下低档位的感觉。我觉得它的风的感觉，在我手上拿着那个吹的后坐力的感觉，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毕竟我们已经用了这么多的风机，其实那个拿在手上的感觉是感觉出来的。好，我刚才看的时候发现到一个部分很大不同，在这个地方，下面的地方有一个散热片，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可以看到。OK， 这个是好的，可以看一下我的大陆风扇的部分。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设计，一个遥控飞机输出的一个高转速马达，电线直接下去。这整个设计的部分，从我们刚刚的操作，它有一个软启动，每一个档位都有一个大概3-4秒的一个渐进式软启动之后才全输出，再加上这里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散热我觉得对于一般消费者，然后喜欢用的商品可以用比较持久，这个可能会比这种大陆的涵道风扇好很多，因为它有蛮多的设计是在里面的，都是为了要让这个商品可以看得出来，让它寿命更长久的一个做法。
所以包含软启动跟这个散热部分，其实基本上这两个就已经比这个优异很多了。那至于软启动这部分喜不喜欢或者好不好，我觉得这没有所谓对错，这是真的是完全见仁见智的一件事情。但是从电机电子这个部分的专业领域来看的话，包含我朋友是学电子，他有告诉我说，其实在全输出在启动那一瞬间的时候，转速的电压非常的大，电流也非常大，有软启动的一个设置跟设计，对于这整体来讲只有好没有坏 ，OK， 所以会造就的是只有体感上的一个差异 ，OK， 所以如果你能够习惯这个部分，其实基本上我觉得还好，没有什么问题。OK， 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上一次所介绍的大陆的涵道风扇。好，那直接装上去之后呢，它就是一样会跟暴风压一样，它会有一个像这样自检的动作。那这个东西呢，它就是直接没有任何的电压显示不像它有一个叫做电压显示，也就是说，今天我是 5.0 电池，它可能显示到这个到第6个，因为我们今天是 5.0的电池，它的电压就会很明显看到从这里到这里。那如果之后换了电压更高的电池，比如说是 7.0 版本，它就会到第7、第8个，所以千万不要以为这是电量，这是电压。OK， 那对于这个大陆的涵道风扇来讲，它没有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你没有办法知道现在的状态是什么，你只能从原本的电池去知道说，我现在的电池电量还有多少。OK， 好，那至于这个东西，它的使用方式跟上一次一样，就用按压，按的深跟浅决定它的输出的功率是多少。那我们来示范一次。所以是瞬间启动，速度非常快，也非常直觉。好，我们现在两台呢都是属于一个 standby 的一个状态。好，我们现在把机械膛暴风压的部分呢开启到低，然后再按2下，让它变成暴风模式，倒数12秒的一个模式。好，那我现在感受一下差别。OK， 3、2、1。换机械膛暴风压。OK， 这个给我的体感觉差非常多，但是没有对错，没有好坏，我觉得是一个需要跟大家说明的部分。这种大陆的涵道风扇，它就像是电动车、电动机车，吹多少马上就出去，很直觉。这个很像我们的装涡轮的那种车子，转速到一个程度的时候，涡轮在开的时候，这个4秒到第4秒、第5秒之间的时候，它开始不断的源源不绝在推出来，而且那个感觉是非常的饱满。所以当我拿在手感的时候，其实只要习惯它这样子的一个 dial， 这样子的一个运作模式，其实基本上我刚在吹，其实这个软启动，而且它是很线性的，在这个整个线性的一个过程中，不断的出力，不断的源源不绝，而且是4秒过后的时候，一大把的空气，一大把的后坐力在你手上，所以很明显可以感觉到这种感觉。OK， 好，那我们把12秒吹完之后，它就会恢复到在低的一个模式。OK， 好，那我们现在呢来试一个吹力。OK， 好，我现在的做法呢，其实我不是太喜欢做这一种数据 spec 的测试的人我是比较习惯体感，我是比较在意体感的，不管手持、握感、手感、推力，其实那都自己可以感觉到的。但我觉得可能有数据的部分可能会让大家比较容易参考 ，OK？ 但是我必须要跟大家说明的部分，我们今天用的是我自己家里现有的一个磅秤 ，OK？ 我并没有什么其他专业工具，所以我们不用去 argue 说你的工具可能不够精准，这个无所谓，它的数据不需要去跟原厂官方所释出的数据去做任何比较，我们只是用同样的一个磅秤所得到的数据，它是多少，另外一台是多少，可以大概知道。有一个心里有一个底，这样就可以了。OK， 那为了要稍微更趋近于就是比较准确性 ，OK， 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固定所谓的高度这件事情，从这个磅秤的表面到这个台面大概是30几公分。我们等一下吹的方式呢是直接平放了之后，让这个吹口的表面跟这个台面是做切齐，也就是控制这一段到磅秤之间的距离是不变的，不管是涵道风扇也好，或者是
机械堂的暴力风压都会控制在这样子的一个距离，直接往下吹。OK， 那我们看数据是多少？这样的方式。OK， 我们开始吧 ，Let's go。3、2、1。OK， 1.05，刚刚输液是1.05。那接下来是机械堂的暴风压。好，机械堂的暴风压的部分呢，我们现在把它设定在低之后2下。OK。暴风压模式12秒，倒数开始。好，那这时候呢，我们手再放在这个地方 stand by， 然后因为它的造型关系，我后面垫一个东西，让它后面可以翘高一点。好，然后口切齐这个桌缘。好，3、2、1。1.1，可以看到1.1，大陆hand道风扇是1.05，它是1.1 ，OK， 所以风量非常的足 ，OK， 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拆掉，一样开启暴风压模式。好，我们后面垫高，然后2只手紧握，然后抵消这个后坐力。好，3、2、1，开始。这数据比刚刚装那个还大，1.15。那我们再一次，3、2、1，开始。OK， 1.15，好，很明显。好，我们刚刚在实验中可以看到，这个数据完全不同。这个我记得是1.05，这个这样子的准1.15。装上去1.1，我印象中是这样。等一下回看回放 ，OK。那其实，在放磅秤去感受这个数字之前，其实我在拿的时候就已经明显到感觉到，其实这个我觉得风量比较足。至于说为什么这个风量比较大，我真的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它这个缩口的概念，它就是应该是老实讲，它就是会有一种回压的感觉，然后一炮出去，很明显。其实，在手感就可以感觉到了。其实，所以有没有磅秤对我来讲不重要，所以我才会说我不是太喜欢看数据这个东西。体感真的很明显，可以告诉我你这个 feedback 是什么。但 anyway， 今天这样可以看出来，我觉得如同我所感受到一模一样。这样子的风口，其实对我来讲，我可能会用这样子来吹车，比较直觉，也比较直接，所以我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定。至于有没有这个，其实装上去比较好看，特殊造型这边还蛮酷的。但是至于它能够造就这个风有什么不同，我真的不知道。也许风量变大，但是可能比较不集中，所以看到数据才会是不一样的。OK， 但是我们在吹车、吹水，就是为了要针对那个区块快速的大风量以及强风压去把它给吹掉。所以其实我觉得，在我手拿这么多次反复去测试的感觉，我觉得这个。的感觉会比装上去的感觉好很多才对。我们来看一下，我很确定吹车的时候不需要用这个，会好非常多，因为它很饱，气很饱的在这个风道的这个范围。装了这之后，你一样是感觉到这个风量风压，但是你会觉得这个气的范围是比较扩散或者比较宽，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对于吹车来讲，我们在吹引擎盖、车顶、玻璃等等的，这样子的感觉，我相信会很好的。待会来试看看。好，这个对我来讲已经是很满意的一个 performance， 它的风量，不管是我也好，我朋友拿的都很喜欢，吹的也很直觉，吹起来绝对够吹一整台车。从小车、跑车、轿车、休旅车部分到福斯、提逛这样子的大小中型休旅，一颗电池吹到完刚刚好，包含4个钢圈，绝对是刚刚好，没有问题。那这样子的风量我们都已经很满意了，然后再来就是它很轻巧，所以我们都放后车厢，要用的时候就拿来吹，或者是下雨天你才刚洗好，但是出去遇到一点小雨，那回到家的时候有点脏，直接把它吹掉，把那些黑水全部吹掉，非常的方便简便。OK， 那至于这个东西可以看到，就是装了这个之后，
从1.05变成1.15，那这个完全就是强非常非常的多。好，那只是在于说这整个操作体验开始说明。对于我来讲，我今天如果是一个车主，我使用这一台机械堂暴力风压到底喜欢不喜欢？其实我觉得是 OK 的。是 OK 的，因为我觉得我却必须要去习惯它一点是，我必须要从这里去习惯这样子的机器，差别在于整个机身的重量、机身的大小，还有角度。OK， 角度是完全不同，这就是一个像个铁锤90度的一个造型，这里略做这样子的一个造型，这个造型对于吹车顶，我相信可能你会感觉到比这个吃力哦。对，有这个角度，其实反而对于吹车顶越高处的反而是吃力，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刚刚有讲到外观的部分，那些残胶啊，或者是那些白的，那你 OK 不 OK？ 如果你不 care 的部分的话，那这部分完全没有问题。第三个就是它的这个 monitor 的部分哦 ，monitor 部分我觉得以后可以再优化一些，可以数字更明显一点，真的看不大到。OK。我们现在是在室内，我现在打了2盏灯在2侧，但不是直接光对着它，所以已经看不到了。我现在手遮起来，勉勉强强还可以。OK， 那如果你在户外骑车 ，OK， 太阳天的话，这个会是看不到的，你可能就是要这样子看，这样的方式去看才看得到。OK， 那再来就是启动，软启动这件事情，不管是哪个档位，都是这个感觉。对，如果你从来没有拿过其他的风机，就是吹了按了就直觉出去的，你如果从来都没有拿过的人，你拿这样子的机器对你来讲，我觉得你不需要去适应这个软启动，你会觉得理所当然。但对于长时间拿那种就是像美沃奇或其他的，按了开了就吹，或者像这种暴力风涵道风扇，按了就直接全输出。你如果是长期使用这样子的一个玩家，你忽然切换到这个样子的一个模式，你会需要一段时间去适应，这是必然的。因为这个软启动跟我之前上一个影片所介绍那种微克式的那种软启动是不同的，它的软启动拉的时间还蛮长的，4秒多，应该4秒多有，是蛮长的。但是它的感觉在这4秒的过程到 ending， 这整个过程的体感却是好的，这很妙。原因是因为它的软启动并不是一种很虚的软启动，然后忽然再开始全输出，它是从无到软启动很线性的到全输出之后，饱饱的一直不断的送给你，所以我觉得这种感觉又很矛盾的，仿佛我是可以接受的 ，OK， 我是可以克服，我也可以觉得是 OK 的。所以 anyway， 整个体感的部分就是这样，操作起来感觉我觉得 OK。如果是我会不会使用它？我会。原因是什么？因为我觉得很单纯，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品牌，品牌所设计的东西，它就是一个很完整性的一个东西。OK， 如果你有问题，你可以克服，你可以找客服，你可以售服。像这样的东西很坏，你的电池坏了，你才没有办法，你要自己处理，你要自己解决。OK， 所以在对于一般的基础玩家来讲，你用这样子的商品，我的 ending 的 feedback 是完全没有问题。对于你的寿命，不管是电池也好、电机等等的，都是 OK 的，没有问题。所以我还蛮喜欢这个东西的。OK， 所以听说之后会出所谓的7.0的电池，我还蛮拭目以待的，可以吹更久。可不可以吹完一台车呢？我不知道，我要试一下才知道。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就开始了 ，Let's go。好，我们在开始之前呢，为了要公平，所以电池的部分全部都把它充饱，是满电的状态。好，那我们现在就是把它扣上去。OK，be ready。好。好，我们就开始。那吹的时候呢，我们不管玻璃，就是车头的部分开始。3、2、1。好，机械堂的部分呢，刚刚也是充电，所以是满电的一个状态。好，让它装上去。好，按2下。好，2只鸭子在闪烁。OK， 开始。开始来咯。
然后现在它自己停掉，变低。OK， 好，这边跟大家说明一下，有一些 annoying 的部分开始说明。好，我们现在开始要示范的就是机械脑爆风压。在示范之前呢，因为我已经体感过几次，我给大家一个建议：如果你要吹车子的时候，请你先把这个模式先直接切到低。为什么要到低？因为你等一下开了暴力风的一个模式的时候，它倒数12秒，12秒过后，它会回到你原本的设定，看是档位是多少。如果你是从 B 切换到暴力风的时候，这12秒吹完之后，它会回到 B， 这个落差感非常大，你会吹得很痛苦，所以直接切换到 D。OK， 所以这12秒过后，它会回到一个至少它最高输出的低档，这个落差感不会太大，你还可以继续吹下去。OK， 那因为我已经实验过了，所以等一下会有一个重点跟大家说明，暴力风压的一个模式，它只有12秒。OK， 这12秒里面包含4秒多的软启动，所以12秒减掉4秒，大概只剩下8秒是全输出在吹一个 panel。OK， 8秒吹完之后，你可能还有一块还没吹的时候，它会停机。停机之后再按一次，会变成低模式。这个部分是需要跟大家示范跟说明的部分，我觉得是这一集的重点。那我们就开始吧。2只鸭子在跳动，开始3、2、1，注意前面的4秒，吹不大动。好，开始前输出。好，我的秒数现在是从6、5、4、3、2、1，停掉了，赶快放掉，再按一次。它会变成低模式，接下来就是4秒的软启动，可以先速开始。OK， 你从低档从头到尾在吹车子，这是绝对没有问题的这件事。OK， 但是如果你是 prefer 向往想要一直不断去尝试暴力风压模式，就是倒数12秒这部分，会有一个 annoying 的部分，也就是别忘了，它是一个12秒的一个机制，12秒机制里面包含4秒左右的一个软启动，4秒过后，也就是大概第8秒的时候，你才开始全输出。所以全输出的时候呢，你一个 panel 吹了剩下大概可能还有1/3。1/3的时候还没吹完的时候，它会停机。停机之后，你再放掉，再按一次，用低模式把剩下吹完。也就是说，你整台车不断的用这个12秒，你会不断的在停走走，会有这个状态。OK， 所以如果是我的话，我会比较 prefer 什么呢？全车我都会用低模式去吹。OK， 对于很多沟沟缝缝可能很不好吹的，我举例，比如像这个。雨刷以及集水盘这个地方很不好吹的时候，我就会用这个暴力风压模式12秒去把这边给吹干净。OK， 亦或者比如说像车头前面的这个进气的部分，很多沟沟缝缝，你用这个暴力风压的模式去把它吹掉，我觉得这是 OK 的。局部或者是你发现到你全车吹完了，钢圈留到最后，钢圈一个大概12爪的，你开始要吹的时候，你就用这12秒去吹。基本上我觉得这样是 OK 的，但我比较不建议你从头到尾在吹的时候，你一直不断的去切这12秒，我觉得你反而切起来使用的体验并不会太流畅。OK， 以上是这样的建议。好，我们今天影片内容呢就先拍摄与记录到这里，希望今天内容你会喜欢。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所帮助的话，麻烦帮我按赞、订阅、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并且追踪 Gary 先生的 IG。我是 Gary， 我们下次见，拜拜。我们现在呢临时起意来这边做一个预洗，无接触洗车的一个预洗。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模式切换到低模式 ，OK， 它的电池目前呢是完全是充饱电的一个状态，我们就来做吹车，看这个电池60A 5.0 的电池可否吹完整台车 ，OK， 那我们开始。
现在可以看到车身的部分都全部都已经吹干了。那我们现在剩下钢圈的部分。那现在车身吹干的情况之下，现在电到底还剩多少呢 ？OK， 应该看得到。车身吹干的情况之下，电还有用掉1格 ，OK， 还有3格，所以非常绰绰有余哦。那现在钢圈的部分呢，我们用暴风模式、暴风压模式 ，OK， 那我们在 ABCD 的 D， 那我们按模式2下 ，OK， 暴风模式来吹，开始。吹完一个钢圈19寸的部分呢，12秒有一点紧凑，但 OK， 至少可以吹掉8到9成的一个水分哦。所以目前看起来都是干的。好，我们可以看到，其实12秒的部分要吹一个19寸的钢圈哦。钢圈的部分呢，基本上大量的水都已经被吹走了，所以基本上已经蛮 OK 的，至少大概8到9成的一个状态。没办法，因为它只有12秒，如果再长一点的话会更好。那所以现在12秒吹完一个钢圈，吹完之后它就会恢复到低模式哦。OK， 所以基本上，我觉得用暴风模式，这12秒来吹钢圈，19寸的，我觉得 OK， 没有问题。好，我们现在车身跟钢圈轮胎胎皮都吹完之后呢，看一下电量1格半了，所以其实基本上要吹完一台4门的轿车，中小型休旅车是没有问题的。OK， 现在摸一下它的电池，电池的温度大概是像手心、手掌跟人家握手的一个温度哦，它并不会像大陆喊道风扇那样那么的烫哦，所以基本上这个可以代表它的寿命哦，可以比一般那种大陆喊道风扇更持久，使用寿命会更长。OK， 因为从这个温度就可以感觉出来差非常非常的多。OK， 好。